上好，宝贝。我是贾娜吉，今年30岁，是沙湾市第3幼儿园的老师。老师妈妈早上好。早上好，宝贝。这是我们班的小朋友王诗琪，他的年龄比班上其他小朋友小一点。他呢平时比较黏我，觉得我就像他妈妈一样照顾他，所以他叫我老师妈妈。我们班有哈萨克族、回族、维吾尔族，还有汉族小朋友们，他们一起玩得特别的开心，很团结。我们班有图书角、建构区、益智区、表演区，还有美工区，在这可以提高他们的动手和动脑的能力。现在国家给了补助政策，现在孩子们吃的喝的都不收任何的费用，孩子们在这儿吃得好，这儿条件也好。小朋友之间互相玩，能增强他们的友谊。注意安全啊，要抓好。再见，宝贝。孩子们在幼儿园里每天都在成长，看到他们成长，我也跟着有了动力。